赵彦硕第一次钓鱼中鱼，你看看，未来的小钓手，好猛哦！一只手就好了，一只手就好了，不要两只手，然后慢慢的来，对，慢慢的来，让它平衡。杠杆原理要做好，然后用左手捞鱼。杆子不要拿到前面，就这样子拿着就好了。等鱼猎的时候再用网子捞起来。对的，就是这样子。哎，再从头再来。再一次，好，来了，好了，网子插下去。再来，对，好，网子可以下竿了。我再来。不能再看它在咬，要看阿波了。慢慢来，不要紧张。这样轻轻的，看到这里再看。好，不要动哦，看阿波，不要给我看那个饵。烧冲了。哦，自己勾自己勾，没有空理你。如果真的拉不起来的话，人可以站起来，然后左手拿网子。好，对了 ，OK。